这个 IE 健康睡眠管理中心呢，首先是通过我们的人工智能 HI 健康风险评估系统做精准的睡眠障碍的原因检测，常见的有内分泌的原因、情绪的原因，还有神经系统的原因。那我们通过不同的原因，然后制定不同的干预措施，应用不同的干预设备进行一个全疗程的一个精准干预。